感谢俄罗主，今日是咱的教会上福的主日，上福的主日。因主日这上福主日也是一个非常对咱来讲一个真有意义、代表性的一个主日。咱拢知影传福音就是爱甲外口遐有甚至会来甲伊做互动。咱更加清楚，福音就是爱向遐还未明白真理、遐还未得救的人来宣扬。所以当教会在做相会时阵，相应的意义就是福音甲社会福利来做一个结合。以前这个部叫做教社部，教社部就是教会甲社会之间的交流。咱即摆咱更较进化，更较甲这个教社这个名，更甲伊更较凸显。而且集中伫福音的即个要紧的意义的顶面，咱毋是干那真做一个社区的工作的一个推动尔。但是咱都要做社区，是讲要做社会福利工作，有真侪专业的社会机构，做得比咱更较好。不过，当教会来做，就是无共款；当教会来做，就是咱有企图心，就是咱想要将福音来传扬出去。因主日是咱的上福的主日，咱的教会也成长。过去伫咱所做的，就是恰探米的遮个真济社区的事工以外，今仔日咱嘛要来为着咱的好厝边，也就是上台平面来做配合的一个医疗关怀站。这个名叫做爱你好关怀咨询站。这个爱你好意思就是你好，我嘛好，大家拢好。来，你甲边仔人讲，爱你好嘛，爱我好，大家拢好。所以咱以后咱来讲爱你好，咱着爱知影这个意思就是咱的教会要交代一个爱你好的教会。这个爱你好，这个关怀站上你上主要的意思，就是伫咱的教会，咱会当来正做社区的人，伊会当来咨询一寡有关健康的问题，还是讲病院会当提供伊什么款的一个什么款的服务的一个咨询站，就是咱的遮个好厝边，伊拢知影教会毋是干那是只有一群洗礼的人伫遐做礼拜所在尔。教会也是对伫社区的百姓的眼中，伊也是一个好厝边。伊所做的工作，就是爱咱每一个人灵魂甲体，拢会当得到永存的所在。感谢主，哈利路亚。阿门。圣经内面有真侪相关教会就是福音甲社会福利相关的经文。亲像我遮来举两条经文，来咱做来看这两条经文，咱做来看来讲。叫我传福音予送养的人，找见我医好上死的人，或者受野人，迄个讨伐受关押的人，大家再点赞。互青梅欢喜，摆他的行路，生歹过的人会去种，臭耳人的兄弟，死人好话，送养人福音传福音。这是圣经内面我感觉真有代表性的两节，有关教会就是应该甲这个受苦艰苦伫送养伫拄着问题无法度解决的人，甲做伙相关的经文。当然，这包括无论是经济顶面的需要欠费，也是伊伫生活顶面拄着困难，也是伊伫身躯的艰苦需要有一寡人会当来甲伊帮衬，这个拢是真要紧。提醒咱，绝对是伫咧道路，咱应该爱做什么款的代志。台湾早期的这社会福利的工作，初拢是这有教会回应的社福机构开始做。咱印象中有啥物？譬如讲伊甸基金会伊甸基金会还是讲创世基金会遮个就是讲借着遮个社会福利的工作，接触到遐个生活、伫工作。还是伫人际关系顶面，伊需要帮衬的这一群，让福音进入到伊内面的时阵，每一个人得到帮衬了后，伊会当了解到即群帮衬因的人的背后，就是有福音的能力充满，就是互因会当明白着因的生命中，因为因有耶稣，
所以因捌耶稣了后，因才来帮助我。所以因为安尼，就做伙通伫耶稣的救恩内面，大家同齐分。所以我认为教会应该爱真努力来做这个而且若爱努力啊，足认真来做这个上好的工作。因为我认为福音就是上大的福利，阿免。福音就是上大的福利，伊也是世界我感觉上界终极的服务。有啥物款的服务是无计算代价？有啥物款的服务是我要甲你照顾？就是当你无的时阵，当你无，我明明知影你无法度通甲我报答，我明明知影你可能你无你的能力，通好甲我回报，我就完全要甲你放山。即种诶，若是伫做生意诶中间，即叫做了钱诶投资。所以今仔日咱所做诶，也就是代表一项，就是咱所做诶有价。基督徒诶听心有价。基督徒的听心，我都用计算来算定。来，咱做来讲，基督徒的听心有价。基督徒的听心有价。所以因为有价，所以咱就我都来回报。啊，若我都回报要安怎？就感谢主。啊，这是咱基督徒咱常常咧讲的感谢主。因为我知影，因为我嘛相信，福音毋是干那救善，啊，去救困苦的人尔。更加福音是要救灵魂的工作。对伫基督徒来讲，这是大使命，也是世界上重要的工作。特别咱知影，伫这个世界，还阁有193个人也未得到福音，这是咱教会应该爱努力的目标。或者还未得到福音的人，因是一个伫咧生命中间，因还阁有缺陷。身躯的艰苦，无论伊是摆开，还是目睭青白。啊，这拢是身躯的缺陷，有的人是心灵的缺陷，就是伊毋知影将来我死了后，我要往倒位去。伫这个活伫这个世界，我有啥物款的愿望，伊嘛毋知影。所以伫这个阵，咱做一个基督徒，咱就爱甲伊讲，耶稣的疼所代表就是全人的救赎。这个全人的救赎代表几个部分，就是灵、魂、甲体。啊，我搁重复一解。全人的关怀就是关怀人的灵、甲伊的魂、甲伊的体。哦，所以咱就真做一个全人的关怀很重要。互见若欠缺的人，互见若有缺陷、无完全的生命，咱就当因为咱的帮助，无论是帮助你的灵，还是魂，还是体，咱就当会得到完全。互每一个教会所接触的人，拢会当会来听到福音。所以咱教会诚做一间社会的教会，社会的教会，我认为就是爱活出拄则咱的书会所读的约翰福音第9章第1节到第3节，迄种的眼光，帮助咱会当来看除过去咱对社会福利的一寡误解，啊，搁一寡疑问，互基督要听，进入到伫遮有缺陷无完全的生命内面，会当活出上帝的阳光。所以我认为其中有几项，我要甲大家做下分享。第一项是，咱要伫别人的需要顶面来看见家己的责任。我书定7月初3的主日的讲道，我用这个讲做题目。你伫需要的顶面看见啥物？迄阵我有引用天主教的修女马德特蕾莎，伊有讲过一句话，伊讲就是伫别人的需要的顶面，咱来看见家己的责任。阿妹，伫别人的需要顶面来看见家己的责任。我搁加强搁安尼讲，咱来伫咱家己的需要顶面看见上帝的恩典。爱伫家己的需要顶面看见上帝的恩典。咱真侪人拢是伫家己的需要顶面看见讲啊，我搁有啥物无够业。咱人就是真侪人吼，生活无快乐，还是生活也是无法度画出迄个光彩，就是因为咱永远拢无法度满足。姊妹，你敢有对你目前的生活，你有感觉满足？咱基督徒咱来感觉满足，而且咱向感谢。基督徒就是一个互主的能力充满的，所以咱无迄种怨气，咱无迄种怨叹。
这个时间，甲这个心念，咱应该就是常常感谢，常常学乐，爱常常伫主的面前，甲主说多谢，因为讲主啊，我知影，我遮个拢是主你的恩典，所以咱爱伫咱的需要顶面来看见咱的恩典，因为咱的恩典是主所予你的，因为主所予你的恩典，就予你针对一个管道，予你会当用主所予你的恩典去帮助更较侪人。所以我认为，所有传道信仰的中间，基督徒是上疼心的。今仔日咱面对这个需要的这个功课顶面，咱常常过去拢是真侪拢是以别人的需要做优先。毋过，咱做一个基督徒，咱确实先看到别人的需要了后，咱才来想到我家己的需要。敢是安尼？咱伫一个代志顶面，咱拢会当先让互别人先得到，咱拢会当看到别人袂有，咱会当先互伊。我家己咧，我家己较慢车要紧，我家己无要紧，咱会当先亮出来。而且甚至我伫教会中间，我看见咱教会有一群真古锥、真可爱的志工，咱的有真侪志工伊真侪人是利用家己的休假，也是家己的时间来教会，无论是敲电话也好，也是讲签租，甲几个咱拢有划分的区域范围就是伫咱的里的中间去关心、去探访。上帝甲咱亲自开启咱的社区的一个真大片的门。我常常咧讲有个一个牧师讲会当安尼遮尔简单就入去社区的人的厝内不过伫咱的里咱会使。咱的里的遮个百姓拢差不多拢真捌咱的遮个志工，咱要入去探访遮社区的百姓，咱拢真容易，咱拢真容易。咱第一摆有咱里长甲咱带路，过来因只要看到咱就知影，这是教会人，这是教会人过来甲我关心所以因会就是看开门，互咱会当入去内面，会当甲伊做吟诗，甲伊做将耶稣的听，甲伊做分享。万年底中间配地震，这是一个好这么大好的这种的机会，所以咱拢是牺牲家己，就是看到别人的需要，别人的欠缺。所以咱今日这相互的处理的中间，互咱搁一解，重新想起咱起初听主的心，咱等下到伫信仰上起头，你甲主拄着迄个时阵的感动。我大概想到我第一次经历主甲我同在，第一次的圣神的感动，迄个时阵我就人使。我第一次互主听到迄个感动，我永远深深的。我想起主就是伫地顶为着我死，为着我牺牲伊的生命，为着我来放弃伊一切，就是要互我当回到伊的怀抱。我想这我就。我袂使，我是一个无顶不陪人，总是主遮尔强，所以我愿意用我的生命来回应主，所以我愿意用这份的听，去听更较侪需要。咱倒来到伫今仔日的经文的中间，咱做伙来看，耶稣看到啥物？耶稣伊看到啥物需要？咱今仔来看到耶稣伊看到啥物需要？耶稣伊看到需要的时阵，伊看到啥？伊看到一个生病的人，伊看到啥？第一，咱看到伊拄着一个出世就生病的人，这个人是出世就生病了过来咧，这个人伊互打标用打标打标什么意思？就是去认为你就是安尼，人对你的印象就是安尼。所以咱看这时阵，这个人会去用打标就是伊的一生，就是人对伊的印象就是安尼。这个人出世就青眉，伊出世就青眉，青眉就是代表伊看袂到，代表伊真艰苦，伊无瓦靠。当时的人认为，一个人出世就带着这个先天的病，用咱即摆咱来的话语来讲就是出世就是带着这个缺陷。我最近我一个朋友伊的囡仔出世着迄个兔唇，
啊，一开始伊若讲哎哟，较安尼，较产前的时阵无点早出，哦，叫伊讲感谢主，主互我会当学习来照顾即位伊所赏赐互我的天使。伊实质伊艰苦的时间发生无超过10个月，伊就马上鼓励讲感谢主，主赏赐互我有机会来照顾这个天使。我伫伊身边，我看见真侪真水的信仰。啊，毋过当时耶稣的时代，对伫即个出世就青梅的人，因看到的是安怎？看到的是蹦出一个疑问，这个疑问就是讲啊，到底是什么人犯罪啊？是这个人伊顶世人犯罪，还是这个人伊的父母犯罪，才互伊即摆伊出世就青梅啊？有影这？你认为的？咱来看耶稣的答案。哦，咱来看耶稣的答案。第二，这个人伊用大的标签，这个人伊用大的标签，伊用大的什么款的标签呢？到底伊有罪，还是伊的父母有罪？就是我拄则讲人对伊的印象，到底是伊有罪，还是伊的父母有罪？所以我相信伊生活真艰苦，伊若目睭袂看见。伊个身体就带着人对伊的指责，到底是伊有罪，还是伊的父母有罪？伫咱这社会上，常常有人去用贴标签，哦，有人去用贴标签。我感觉全世界贴标签上严重的一个国家吼，哦，应该是算印度啦，哦，印度有一种叫做种姓制度，哦，这种的种姓制度，伊就是讲，甲社会上的人分做，分做4类。分做4类，这4类就是代表这社会的阶级、社会的阶层。这社会阶层就是伊出世，伊的父母是啥物款的阶层，伊就是啥物款的人。伊出世的时阵就代表伊的身份，代表伊的身份。你若是下骹阶层的人，你永远无法度翻身，而且伫这4种人以外，佫有一种是。归属这4种人的人，所以你咧讲这不是人，伊叫做贱民，这4种人之外，佫有一种人叫做贱民，贱民叫做卑贱的人，卑贱的人，卑贱的人就是世世代代的，因就是敢若会当做，无就是亲像收粪扫，还是共收尸体，即种迄无人要做的工作，而且要真做即个贱民要知影这个证明就是永远无法度来翻身。伫这个印度这个社会内面，永远无法度来改变。伊甲头前这4种共款，永远无法度改变。而且头前这4种人头前这4种人呢，伊若无伊，敢若会当甲家己，敢若会当甲家己迄个阶层的人结婚，这就是咱过去亲像咱过去台湾人所讲的门当户对，因敢若会当甲因共款迄个阶层的人结婚。因若是甲无共款阶层的人结婚因就是马上因的后一代就变成做贱民。这是一种对人对真悬的真大一种的歧视，一种的歧视。也是伊出世的时阵大标啊，唔知你感觉叫有大标啊过咧？唔知你感觉叫有大标标签？亲像讲，有人来就讲，你住伫倒位？我住伫倒位我讲我住伫迄个东区啦，好尾寮遐啦。安尼人就想讲，好尾寮你是好野人也是讲人来问讲，你读倒一间学校诶？我读一中诶啦。你着自细汉一定是人生胜利组你功课一定做好。这一定是安尼。佮嘛有负面诶啦。可能你住诶所在是迄种较偏僻诶所在，你着人互人印象讲。可能你就是无钱，才会买遮偏远的所在。伊无想着讲，你就是伫迄个所在来起足水的别种。所以有真侪迄种的标签搭伫一个人的中间，在你高强搭配迄个标签无？感觉人对你的刻板印象，人对你的刻板印象，就决定大家人对你的第一个印象。亲像耶稣伊妈妈去用贴标签呢。伫圣经内面，当伊咧呼召伊的学生，其中一个人叫做拿但业的时阵，这个学生伊竟然讲一句话，伊讲拿撒勒
耶稣的故乡是倒位？是拿撒勒。哦，伊当面听你讲，哇，即个人叫伊来叫伊，所以伫遐心内犹豫讲，哦，即个所在出啥物好个啊？所以就表示讲哦，即个我哋即个区域的人，就是去用歧视的人，所以耶稣嘛捌去用歧视，所以毋知影你敢捌去用歧视过？伊嘛咱面对遮歧视的时阵，咱咧讲好好啊，勇敢来面对，破除逐个人对伊的歧视。可能大家有即种的经验，你可能对着一件代志，你已经认为你已经有够惨啊，搁别人若无甲你帮忙，别人会对你的遭遇，伊阁会看做是你应该，而且阁会甲你讲啊，你原本就应该爱安尼，即阵可能咱原本迄个无好的感受，哦，已经原本足惨啊，足艰苦啊，会感觉阁较艰苦。有一个故事安尼讲。讲有一个无信上帝的人吼，有一摆，伊去参观一个启聪学校，伊到伫即个启聪学校的时阵，伊看了遐个吼 A 教的个草莓人遐学生吼，遐农业学生，伊真好奇吼，就咧来看卖讲伊是平时是安怎上课。即个时阵呢，伊看到因咧上即个圣经的课程，每一项拢足虔诚的伫遐伊头前有一个点字吼，一个点字的即个圣经，都头每项都专心的，伫遐咧讲。有的人是草的人目睭看着，伊就看到老师吼，黑板顶面伫咧写字。即阵哦，伊就伫即个下课的时间，即个人嘛真福气，伊就伫因的黑板的顶面、黑板的顶面问一个问题，请因答复。伊就举即个粉笔伫顶黑板顶面，就写几个问题，伊就讲哦。上帝既然遮尔疼你，为什么恁会拄着恁即马安尼呢？我讲一解吼，你既然认为上帝遮尔疼你，为什么恁会拄着恁目前会安尼呢？伊搁小可保留吼，搁无足清楚甲伊讲，伊意思是问讲，上帝既然遮尔疼你，较会搁互恁草莓人，搁互恁会教。即个阵哦，这学生看到这黑板的这个字纸，原本下课吼，是足轻松的一个时间。原本这个气氛阵非常的振动，非常的振动。大家人讲你看我看你，拢毋知咩啦。大家人足可怕，拢毋敢去看黑板迄几个字，真正甚至拢毋敢举头看黑板。过无偌久啦，一个小女孩。有一个小女孩就徛起来，即阵伊就伫遮个即个问题边仔，伊就举起即个粉笔，伫顶面来写字。写即个字就是伊引用伊拄啊读着马太11章26节，来咱做来读下，即个就做来读下，请。杯啊，是啊，因为你水的意思本来就是安尼。这小女孩。伊用伊的信用来写出一句话：对啊，是啊，因为你的水的意思就是安尼。可能咱看倒来到耶稣所拄着的即个青梅即个人，伊自细汉伊就叫伫标签讲，你出世着青梅是因为恁的中间你着有人犯罪，毋是你，就是你的爸母啦。所以你才会出世着带着即种的破事。哥。这个小女孩用信用给她拍破打成见标签，讲贝亚西，你水的意思就是安尼。咱看耶稣伊有这个青梅人做啥？当然，伊互这个青梅人最后有用见光明。伊当然有够，伊有家己养好，伊当然有伫伊的身上来行出伊的事业。搁要紧的，伊若是不只是伊伫伊的肉体的迄个破起来遐，要紧的，伊搁来伊伫迄个医生活度来伊的什么所在？伊的心，伊毋若甲伊伫目睭的青梅，伊搁伊伫伊的心内会艰苦。耶稣来讲，
而且伊个对正来讲，毋是即个人犯罪，嘛毋是伊的父母犯罪，是要通过伊的生命来显出上帝的作为。阿妹，毋是即个人犯罪，嘛毋是伊的父母犯罪，是要互人伫个心中看到上帝的作为。面对最是着青梅即件代志，我相信即个青梅人，四周围的人，我即个青梅人，伊的人生只有4天。上帝是2个选择题，上帝是一个选择题啊，2个答案，是你犯了罪，还是你的父母犯了罪？不过耶稣今日伊阁互伊一个足肯定的答案，这两个选项拢毋是，是要互伊。互咱会当伫个心上看到上帝的力量。所以耶稣来到伫咱的生命中间，会改变你人生的答案。你可能自细汉的时阵，你着被逼，去接受一寡现实的代志，亲像讲我出世我带着即个罕见疾病，伫这个中间，敢有人罕见疾病？有人出世就可能就重大生命卡。也是有一寡身躯的艰苦，也是有一寡咱毋知影，亲像伫我的朋友的中间，伫我的朋友的中间，就有人有迄种，迄种海平时，嘛有人伫迄种迄个做稀有的迄种的血型，嘛有人迄种成果不全，嘛有人迄种迄个结痂，就是讲迄个。种人朋友，我有你名称就是伫伊个大脑的皮质会迄个有种迄个硬化结痂，这拢互伊的身躯，就是有一寡先天的病，也是有一寡伊先天所带来一寡真济无病，可能有的是从体咱目睭就看会出来，伊有病，也是伊有遮个艰苦，伊有遮个病，也是有一寡伊内面伊无法度共讲，不过面对遮个人呢？咱应该用更大疼心包容，更大疼心来接纳。伊的意思就是讲，咱要互遮基督徒，伫遮人心中看见，咱会当为伊做啥？教会上课的时间，是福音的时间的窗仔口的时间，互咱的福音会当真名真言顺，进入到伫咱的社会中间。咱的教会会当真顺利来做社会疼心好处边的工作，透过同心努力，互教会甲社会会当做伙来帮助接触咱的社会遮朋友，会当遇到较侪福音甲福利，这福音会当因为咱的服侍，有机会进入到伫教会中间，甲咱做追求信仰。会当享受更较丰盛的生命。对着这种相互的服侍，上帝互咱一个真痛快的一个好彩，北京语就讲好彩，就是互咱看到是一个区域。这区域也就是耶稣所讲的，恁着爱往最深的所在去爬望，伫遐恁着当掠着鱼。迄个最深的所在是对。就是遐个还未信主的人，对遐即位遐个信主的人，还未信主的人偌济，3%到3%。到最后，伊就大警察甲咱讲，咱咧做上课时间有无点的，无点的中，咱做来读，咱做来读来，请耶稣出来，看见济人就连免伊。因为因亲像羊无互食共款，就假是因真济道理认真。我实在甲你讲，这是恁既然做伫我的兄弟中间一个至微细的事情，就是做伫我的身躯上。这两段经文就是支持咱看见社区的人，有一个人亲像遐个无牧者的羊仔共款。希望咱就是介绍伊耶稣一位大牧者，互伊会当来伫个作用。过来就是当咱咧做遮个疼心的事工、自身的事工，
福音的福利的时间的时阵，当咱做好伊的心情的时阵，就亲像耶稣所讲的，咱做伫遮的姊妹兄弟姊妹的时阵，请呢，咱所做遮工作就是做伫你的心情，也是做伫耶稣基督的心情。希望大家当努力来思考，你家己会当为着安尼来做啥物款的回应，甲活动。今日社区有遮尔啊侪93%的人还袂记得福音，这就是一个真深的所在，最真深的所在，咱需要较侪工人，咱做伙来反省，做伙来努力，做伙努力。牧师真第一要求，希望这个社区就是咱的教会的围墙啊。咱教会外口，咱教会有迄个有形的墙啊，就是夜暗，夜暗10点以后，牧师会把这个铁门关起来，了后，搁咱教会外口有这个彩绘的这个墙啊，咱已经真友善啦我真想话教会是大楼平时拢无咧开的咱平时咱都有开门的，当互人来礼拜，咱来礼拜啉茶啦，是讲伊要来遮祈祷啦，是讲要来遮歇困啦，咱拢欢迎，大家做伙来。搁毕业咱营业的时阵，咱就要歇困的时阵，咱就甲门关起来，就甲门关起来。咱请咱遮贵宾头前咱有甲伊留位咱知道意思。也是讲咱大家伫教会中间，咱就会当看见，这个所在是一个何等开放的所在。不过咱特别爱感谢上帝，就是安那，咱的教会。会当伫每当前，伫3当半之前，会当甲咱的赤坎里，当做伙做一个结合，做一个结合。咱就是互咱的教会，咱来变成咱一个无形的墙啊。咱这个无形的墙啊，我目前已经甲这个无形的墙啊，安怎来扩展啊？亲像咱即摆咱咧面对迄个咱的南海的争议共款咱毋是敢若受限制伫咧12里咱咧要求的是遐更较大迄200里咱即摆咱教会有墙啊，毋是敢若教会这墙啊尔，咱有一个无形的墙啊的范围，就是规个这个赤坎里拢是咱的教会的范围。更较大就是咱的中西区，更较大就是咱大台南市。咱就要看到咱的教会以后咱有偌大的影响。这就是耶稣基督爱咱去讲普天的去传福音，一个要紧的意思。普天的传福音就是将对咱的身边的厝边开始做起。哎，姊妹，我礼拜传到啥？传到以后已经相信的人无意思，无意思，真正无意思。爱传也袂相信，所以感谢上帝。咱会到第几当节，咱就开始看到这个时间的要紧性。咱伫2当节，咱也开始伫咱的教会有做这个赤坎里的关怀据点，咱就承接这个任务。今仔日，咱嘛要来开始一个新的任务，就是迄个甲上帝病院做合作，迄个爱你好。来，做伙来，再来讲一届爱你好，嘛爱我好，大家拢好。咱就是通过这个时间，咱希望大家拢会当好。做遮尔啊有意义的时间，伫今仔日这个处理内面，咱嘛邀请一个贵宾，甲咱做伙共享盛举。来，搁一届以前，咱的教会是一个福音扩展性教会，咱做伙来学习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伊就是上福的好福音，借着照顾社会软弱的族群。也将福音传达，或者的弱势，会当转变生命的素质，带来成长，带来希望。这是咱的责任，也是咱的目标，也是咱的教会，真做一个有见证的教会，咱真要紧爱去做时间，请咱同心做人。是阮的爸听人的上帝，我感谢你。我相信，我每一个人得救，拢是上帝你的恩典。我嘛相信，我毋是家己得救尔尔。全台湾2300万的百姓，要有偌济人要袂得救，这是我的责任，也是我的负担。求你使用我，我会当用一个
疼灵魂的心来传福音。互阮用一个较无万人得救，迄个福音的心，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用基督的目睭，用基督的眼光来看这个世界。毋是用阮人的眼光，是用基督的眼光来看阮身躯边，或者会欠缺人的需要。主啊，求你帮助我，拍开教会门，互阮接触这个还未得救的人的时阵，阮就真空怀的心来做成这个你亲自示范，你亲自实践，爱阮去做水，搁好疼人的工作。我感谢你，我来祈祷靠主耶稣的名，阿门。